秋天最怕就是咳嗽了，养肺任重道远啊。肺就像一座钟，罩在五脏之上，最娇嫩的也是它，喜润勿燥，就是热了不行，寒了也不行，特别难伺候，像温室里的小公举。秋天是咳嗽的主战场，单纯咳嗽不是什么大病，但咳起来让人很是烦躁，父母闻之心焦，同屋听到别扭，其实自己最难受。秋天多燥，一到秋天就是各种干，嘴巴干，大便干，皮肤干，眼睛干，还有早晚温差大，容易着凉，秋老虎的热，一不小心就会各种问题。咳嗽其实也是身体的排异反应，咳嗽是为了把积滞的痰吐出来，这痰身体不喜欢啊，所以身体和智能去排异。我临床上也不建议大家一咳嗽就上止咳的，咳嗽止住了，但是痰湿就排不出来，容易形成新的情况，或者是反反复复。一般来说，秋天多见是风寒、风热、风燥，思路上是散寒、散热、滋阴的思路，主要的是让肺气下去，需要宣肺止咳。寒咳就是身体受寒后引起的咳嗽，表现是喉咙痒，热咳为喉咙痛，清涕，痰白，舌苔薄白。这个可以用好陈皮苏叶煮水，葱白豆豉姜煮水，姜枣茶，烤橘子，用好通宣理肺丸。热咳的辩证表现是喉咙痛、黄痰、流黄鼻涕、舌苔薄黄。这个可以用好冰糖炖雪梨、平贝母粉炖梨。用药参考是川贝清肺糖浆、鹿、2母宁溲丸、枇杷露。燥咳表现是咳痰少、痰黏、难吐。舌质红少苔、干咳、无痰常见，声音嘶哑，头痛胸痛，无汗尿黄，大便干燥等。这个可以初秋时多吃一些润肺的，比如银耳百合汤、冰糖炖梨、陈皮煮柠檬水，还有秋梨膏什么的，真的对预防咳嗽有很大帮助。参考养阴清肺丸、百合固金丸，还可以补肺扶正。如何补肺呢？黄芪色白入肺，又是补气绝好的药，肺又主气滋呼吸，所以用黄芪来补肺气再好不过了。为了协助黄芪大哥党参通力合作，把肺气补得足足的，这样肺就有精神自己干活了，肺的宣发与速降功能得到加强。脾胃属土，厚德载物，可以容纳万物，也可以化生万物。肺五行属金，土可以生金，土越多越厚，埋藏在土里面的金石越多，所以土可以生金。那么脾胃属土，肺属金，脾胃就是肺的母亲。我发现肺不好的人，往往脾也是不好的。3个方子培土生金：麦门冬汤、麦门冬、半夏、人参、甘草、粳米、大枣。应对肺胃阴虚、脾肺气弱病。参苓白术散治肺损虚劳日久兼见脾胃虚弱诸症。清造就肺汤，此方用凉润为阴，着力在肺。